热人的西北风，落雨的范围无看，俗语会讲西北风落袂过什么呢？北风落袂，好，来有大毛，救命哦！落袂过什么？落水鸡，收一个收一个。玫瑰梅，哦，落袂过暝。什么物件？是落袂过暝，好，桂梅。好，来，咱来看一下，桂梅对唔对？嘿，1万块哦。没听过。过去啊啦。这句是叫做西北雨，落袂过田路。好田路，因为咱需要稻谷，所以雨加这个路斗起来较好听。是啊，为什么落袂过田路？就是讲落无足远，伊迄范围无足宽。我可能恁遐咧出日，毋过我遮咧落西北雨，所以叫做落袂过田路。另外有人甲伊讲西北雨落袂过田花，迄个意思是伊落袂久。因为田花若遮悬，你的雨水无可能像迄风台雨安尼溢过，所以咱意思是讲伊落袂久，所以落袂快、落袂久，这是西北雨的特色。啊，拢是伫热天，咱就是准雨的意思。